人不能想太多，想多了人遭罪，心不能装太多，装多了心崩溃，情不能握太紧，握紧的手会累，活着想那么多干嘛，别有事没事的整天瞎琢磨，想通了自然好，想不通心就受折磨，别轻易去钻那个牛角尖，想要快乐恐怕都难了，很多东西是你的不用争，不是你的不必争，何必瞎折腾，命运不会偏向谁，更不会亏欠谁，很多感情是你的不用留，不是你的不必留，何必太执着，原来坦诚相待，缘去坦然对待，上天给我们一颗心，不是用来煎熬的，而是用来快乐的，老天给了我们一次生命，不是用来难受的，而是用来感受的，人生很短，别把自己亏待，岁月不长，别把自己愧对，该吃吃该喝喝，过事别往心里面搁，该玩玩该乐乐，切记要好好的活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